下来继续来到家己的义德乡，父亲节的当天发生一件死亡车祸，一个48岁太太带3岁侄仔，经过163县道的时阵，为着要驶过一台违规停车的货车，结果互后壁轿车来追撞，太太死亡，侄仔受重伤。家己的姊啊，拜托诶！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负责人甲3岁查甫囡仔倒伫路边，情况危急，边仔人一直喊。因为着要闪一台违规停车的货车，被弄到救护人员赶紧将人送去病院，不过最后医院无法度将这个48岁负责人为鬼门关前甲抢救回来，伊的孙仔嘛还未脱离险境。车是我在车，囡仔一只啦。对。啊，车都弄个一个伫遐，一个弄到遐。车祸地点伫嘉义这间庙边，现场也有车的零件。车尾父亲节迄日天，姓施的负责人带伊一个孙仔行过遮，为了要驶过违规停车的货车，和后壁的轿车去弄到，造成一死一重伤。车更加大讲，检警调查认讲，这个姓洪的查甫人送货时，将货车违规停伫路边，逼过路人爱驶过，这有肇事责任，获信后以2万块交保。另外，当时有一台汽车，敢若是停伫路口的停车格，甲货车是白做伙，责任嘛要调查。后续将依检察官指示，调查结果依法就责。有关肇事姓郭驾驶，检警调查后认为讲，伊经过4黄灯的路口，无注意到路况，获信后以10万块交保。各方的肇事责任，检警会依照相关的事情去调查。